好，首先要讲的是我们化妆品哦，跟皮肤最相关的，当然就是最表层的这个 stratum corneum 哦，就是角质层，哦，就是我们表皮层那5层的最上面那一层啊。那这个角质层对我们皮肤来讲的话，是一个保护的一个屏障哦。我们早上讲到那个 barrier function， 它实际上是一个 barrier 嘛，一个屏障这样子。那它的结构呢，我们从这个图就是简单的回顾一下哈。那我们这个角质细胞呢，一开始哦，它是活的细胞哦，然后后来一直往上皮肤的表层移动哈。那在移动的过程当中呢，就逐渐角质化哈，就变成一个没有生命的细胞。那最外面的这个角质层的细胞，它就像一块披萨一样哦，就是扁扁的，可是很大块哈的一个细胞。那这个就是在我们早上有提到，这边大概就是15-20层左右的这个角质细胞的一个厚度哈。那这些角质细胞的话呢，我们在这里为什么标题下说也是一个阻碍哈？就是说它保护我们免于一些外来的异物的侵入哈，造成伤害还是刺激。可是你保养品的话，如果你期待那些有活性的成分可以去有发挥效果的话，当然它们也会很难进入哈，因为你这个角质层的一个阻碍。那早上的一些介绍，我们看到一些实验哦，比如说我们想要去开发一些有效的原料，像美白的话，哦，有一些基转嘛，那这些基转呢，你这个黑色素细胞都是在这个基底层，那你黑色细胞在基底层，你那个原料要发生活性的话，你当然也一定要穿透到这个地方才会发挥效果嘛，或者是说你要促进这个胶原蛋白的增生之类的话，那你是不是那个药物也要达到真皮层啊这样的一个位置啊作用的一个位置？那我们角质细胞跟细胞之间的话呢，它之间细胞跟细胞之间存在的一些层状的结构哈，这个层状的结构呢，我们可以用这个砖跟水泥这样的一个 model 啊来做解释。那这个黄色的像金块这样子的话，我们就作为这个角质细胞的一个模型啊。那在细胞跟细胞之间，这个夹层呢，实际上就是一些脂质的材料。那这个脂质材料，我们再把它放大来看的话，其实它是这边是脂质的层，然后蓝色的部分这个是水，然后再一个脂质的这个有点像脂质双层这样子哈，然后再水，就是这样一层一层这样子夹杂。好，那这些脂质有哪些呢？这个我们就称之为这个细胞间脂质哈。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示意图，看到这个有一个圆球，然后拖着2条尾巴的，这个就是神经酰胺。好，因为我们知道神经酰胺有亲水的基团，很像磷脂的那样的一个类型哈，2条尾巴长碳链。然后也有那个1条尾巴的，好，1条尾巴这可能就是一些脂肪酸，然后还有像这样子有4个圆环的，这个就是胆固醇，哦，所以也就是说，我们这个细胞间脂质呢，就是由神经酰胺、胆固醇、脂肪酸哦这些所形成的一个脂质的双层啊，它中间就夹杂着这些水层。那所以呢，我们的这些成分如果企图要想让它达到要作用的部位的话，就是要去穿透这样子的一个夹层的一个结构啊。